船界里面的 TaylorMade， 差不多在6000万。船上女生长得挺好看的，这个有点晃啊！哇哦！哎，歪了！游艇宝贝，让它下水，然后我们就知道它身材怎么样。兄弟们，我今天这么大阵仗过来干什么？知道吗？买一艘游艇，汉斯跟你们吹过的牛逼一定要实现。可以的，我帮你实现。哇，你好高啊1.76米而已。那你比我矮一点，我1.83米。刘姐在这个游艇行业已经从事非常多年了。你叫我丫丫就好了。主要是我天天在微博上跟兄弟们吹牛逼，说我要是买游艇。所以你今天把兄弟们都带出来了。哎，我帮你实现梦想哎。我拿我的钱实现我梦想。关键你钱带够了啊。没钱啊。到时候买完之后，我抽10位兄弟们，带你们去环球航行，然后把你们送到孤岛上面。今天天气特别舒服，这大哥也要来见证这一历史性的时刻。有什么？但是更多的是感到荣耀，能够跟随这样一位好老板。我天！这是家族的荣耀吗？对的 ，Family of Honor。其实我们没有洗脑 ，DNA 里都是带了，没错。那你们怎么没都穿 UDG 的 T 恤呀？白 T 是工作服，对，白 T 是工作服，还有白袜。对。哇，头发都吹起来了。虽然在厦门这么久了，但是我从来没去坐过游艇。游艇给我的第一眼感觉就是游艇宝贝，其他没了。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想法？但今天没安排宝贝。那来干什么？那就不来了吧。现在可以进去吧？当然可以啊，你来了那又不是最大 VIP 吗？来杯冰美式。啊，没有冰美式，不好意思，只有意式。知道今天带你们来是什么目的吗？其实并不是因为买游艇，是你们感受一下游艇的文化，然后回去好好挣钱，争取5年后我买一艘。好的，好。今天是受丫丫的邀请来感受一下游艇，免费的。对，没有，我主要是应该没有隐藏消费吧？待会下船以后他妈被扣了5、6千。一条泳裤5000块钱。如果我今天不跟我签一个买船的合同，我不可能让他下船的，因为我们合同都是这么搞定的，不签就在耗着。套路这么深啊！哇，那有点危险了。你要买了游艇，你要停泊吗？啊。比如说你一艘船60尺，1年在这里要20万，8块钱每尺每天，就是8乘以60乘以365，差不多在18万多。哇，那个停船费都得花好多钱呐。对你来说小钱。我没钱，真没钱。哎，大哥，你不穿泳装吗？我给大家都准备了。他刚刚学会的自由泳，然后就把腿踢伤了，在你们面前穿有点不太好意思啊。房间，当然喜欢一个男生，我们就会把他约到船上来，然后呢就开出去，然后呢就让他下水，然后我们就知道他身材怎么样。那一会儿周少伟又要收获3个泥粉。没有，这不就像你们男生喜欢一个女生要带她去泡温泉吗？套路是一样的。我们不懂。对，我们喜欢一个人就带他去 UDG 买车，像这种都很大嘛。那个是意大利法拉第80尺的，它是当年的一个限量款，就是我们曾经最火的土豪金的那一年啊，就是出的这个限量款。这艘船差不多在6000万，可以买布加迪的。那我其实觉得游艇更划算一点，因为它里面又有房间，又有客厅，然后你又可以驾驶。6000万，如果让我去考虑的话，我直接买帝景宴，应该可现在都卖不出去。意式咖啡，我这个门 UDG 差不多。哎，你们 UDG 那个咖啡厅投资了多少钱？投资了。别吹牛逼啊！哦，我不说了，你这么说我都不好意思吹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出发了是吧？可以了。兄弟们，饼干得打包。这个胡总，我先带你去看一看我们价值6000万的这个意大利法拉第，厦门最大、最豪华、天花板的租赁船。豪华游艇哈，有一半都是我们公司管理的。厦门所有上市公司企业，你能说得出来名字的，都在我们公司，我都帮他们管了很多年了。希望有一天能有一艘 UDG 的船。上去脚下，上去再动。这个就是尾甲板。正常是有空调嘛？当然有了，不然要热。我以为跟我们 UDG 一样，舍不得开空调。这还有楼上。对。哇，这个豁然开朗啊！这个就是飞桥区，游艇的阳台。晚上在这边烧烤。对，这里是办派对的地方，室内也有驾驶台，一般游艇都是双驾驶台。挺大的，就是开起来可能比较费劲，是吧？费油。你知道这个船是多少马力的发动机吗？2台1900。哇，那是挺烧油的。靠边停的时候有那什么倒车影像或者雷达吗？有一些有。哦，还真的有啊！这木地板看起来很不错。反正游艇上基本上都是这种油木，因为它抗腐蚀，还不容易招虫蛀。它这个每年养护费用比如说我拿60尺的为例吧，60尺的一年差不多的所有的费用加起来在60万，然后还有保险、车船税、上牌维护、保养，还有维修费，还有油费。你想想，60万差不多。停船费就得20万，就是把大个1年的工资不要发了省下来，然后再把你的工资再扣掉，你自己想一下。
思考一下你的价值在哪里。让老板成为船东就是 UDJ 员工的终极梦想。那就是说，按照你这个码头的船，我可以开到全国任何一个海域，对吧？正常来讲都是可以的。我们最近也是一艘船刚从三亚开回来，冬天在三亚，夏天在厦门，感觉怎么样？距离有点遥远，不会，这种压力有点大。小的橡皮艇或者什么之类，它可以通过它钓上来。哦，哎，上面这是干嘛的？雷达。胡总，我们去那边。哦，就是汉斯那边，我们要出发那时候。对，那一艘离你的梦想更近一点。对，去我们未来要买的那艘船的船上。这边是会员泊位，就是你要买路桥的会籍才可以停在这里，96万、76万，一个是公司购买，一个是个人购买。费用太高了。不是这个泊是最贵的。No， 那一艘是最贵的。就是盖着那布的那个。在卖，就是你们努力，胡总就可以成为那艘船的船东。听到了没有，兄弟们？能把人努死。我们今天做的就是这艘汉斯，哇，这个颜色挺好的。当然，这个颜色加起来要10几20万呢。船界里面的 TaylorMade 的，这个看着还挺大的。要不要进去看一下？不着急，一步一步深入。我还有水果。那当然啊。啊，太客气了，你这样我待会不买我是不好意思。是的，我就是要秉承 UDJ 的卖车的风格，送你冰美式，你不买都不合适。不过它这个是有空调的，但是这艘船没有选发电机。所以它在岸边的时候是可以开空调，但是我们出去就开不了了。哦，其实我们 UDG 也不是说不开空调，我们 UDG 空调经常坏掉，哇，有时想给你们开都开不了。这个是一个岛状的双人床，哇，这船其实挺新的。这没怎么用过嘛。这个如果晚上在海边停着没有空调，不是热死掉？在海上没那么热。哦，还有一个酒柜。这艘船其实我有大概了解过，因为它价格比较便宜嘛。我曾经一直幻想着说，有一天买一艘这样的船去环游全世界，完成一下我最后的人生的梦想。我跟你讲，游艇还真的不一定能环球，但是帆船可以。因为游艇的话，它是要烧油，它是要补给的，但是帆船它靠风靠帆。不热。我操，很热，我差点中暑啊！那你也是会热的。哦，这是我们的船长是吗？对。哦，nice to meet you。救生衣要不要先穿？还要穿救生衣啊？套在脖子后面。啊，对。咱现在要走了吗？身高都白长了，穿个救生衣都不会穿。第二个流程是吃水果，不错不错。这里以前是白海豚，家乡。这个是我们目前最年轻的船东，92年的。像这种租一艘多少钱啊？市场价我们是3000块钱。1小时3000。对。那给我是2800。给你2000就可以了，还包水果。其实它这个船也不贵啊，你看的这个63尺的话，小几百万。这国产的吧？这你都看得出来。你说小几百万，那肯定是国产的吧？这个也是我们的，这是我们这是华香苑买的。问一下船长。这一艘船开船跟开车哪个容易一点？600多万，开船会更轻松一点。它没有这些红绿灯啊、压实线这些，而且海的面积比较大。你开船几年了？我来这边4年。你坐船几年了？10几年了，我一毕业就在游艇行业。哦，那跟我经历差不多。是怎么入的这一行啊？我以前是做过游艇的活动啊。我在大学的时候有兼职过模特啊。我看厦门很多这个生意都是你在做。还好了，也有很多同行朋友都在做，但是我是坚持比较久嘛。业务里面其实就是托管、卖船、代购。其实跟游艇相关的业务我们都在做。修船也有。有，我们有自己的技术部门，然后我们有自己的托管部门。那一年能挣多少钱呢？肯定没有你卖车挣得多。啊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卖游艇，它这个赛道太小众了。对。我一年卖不了几艘，那你一年能卖多少艘？一年卖个300-400台吧。那你对接的基本上都是那种上市企业的，或者非常赚钱的那种公司。对。因为这个游艇真的不是一般人玩的。我们都是对接直接的老板。今天其实体验还是不错的，虽然还没出海，但是总感觉少了一个项目，就是少了一个游艇宝贝。宝贝要预约。下次我们来提前预约一下。哦，没有问题。比如说我现在想开一艘船到上海去，是要提前报备是吗？要。那挺麻烦的。我们会去跟当地的海事局报备。其实你们船东不需要操心，就是你既然买了船交给我们，我们就要帮你处理所有后续的问题。那这样开出去也有航线走吗？还是你随便乱开啊？有航线的，安全的水域内。你看这个尾湾这个大桥，高潮的时候都出不去的。那你们现在客源还是来自于抖音是吗？还是说长期的这种积累啊？在抖音上面也成交了很多。那现在一年能卖几艘船呢？10几艘。这种利润应该很高吧？没有，几万块我们也赚。大部分是高了吗？没有，我卖游艇给你不会赚这钱。我跟我大哥也是这么说的。那你大哥信吗？大哥不信啊，但是他照样找我买。但是我虽然不信，你不赚我钱，但是我一样会找你买。等我有钱的时候，因为我信任你嘛。对。哎，胡总，我带你到前面去。你就感觉有点危险了。然后这个是我们
哎呦，这个有点晃啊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主帆，然后呢，等一会儿我们会把这个帆升起来，而这是前帆，而这个是德国汉斯的一个自动换旋系统，你看到了吗？就你一个人开的时候，它可以帮你换方向。这个都还没出海，我已经感觉有点晃了，还说环游世界，基本上都漳州港就掉头回来了。你知道，其实很多船员虽然他们很专业，但他们也会晕船。但是我们游艇行业有一个特别好用的那个晕船药，叫大白兔。那你今天有带吗？没带，因为我们这个定海不会晕。我感觉好晃啊！环球航行还是算了吧，吹吹牛逼就好了。有些事情没必要太当真。这自动的。这个是主帆。418，像这种行情价多少钱呢？二手的200多万了。但是其实帆船是个很好的广告，把 UDG 打在这个大帆上面，你看所有来出海的人都知道。你看，丫丫又开始跟我洗脑了。哎，刚才船上的女生长得挺好看的。你跟他说这艘船是你的，就很容易搭讪了。我说哎，美女，我是船东。对。他就等会儿在上面等着你。远处就是金门的。哇，太爽了！大哥，你有什么感想？努力赚钱应该是当务之急了。你要买呀？那肯定是给老板买呀！你想什么呢？你看大哥情商就高，法拉利的钥匙还在口袋里，帮我收一下好不好？不小心跟船长炫耀了一下，我有法拉利。SF90嘛。今天开小米，为什么你知道我有 SF90？我天天在看你。谢谢。哎，里面还能放歌吗？可以放歌，可以连音乐。帮我放一首求佛 DJ 版土嗨的歌。哇，这个很刺激啊，感觉怎么样？帆船其实比游艇要好玩。对，这么多人带兄弟们一起出来，真的很开心啊！今天这么开心，主要是坐这艘船还不用花钱，我就更开心了。哇，这个刺激吧？刺激！哇，太爽了！过来呀！有点想晕船了。哇，它掉得很快啊！你看我的大白腿，兄弟们，这海多深啊？15米，看起来很可怕。还要白酒都做广告，UDJ 还不够。郑大哥挣的太少了，你可以找我来，赶紧买一台车。讴歌就很适合你，就你的气质，就有一种那种讴歌那种独有的魅力。和我们开车一样，回周边，往左它就往左，就往右。但是我们现在使着方向不能乱打。往那边打是吧？哎呦，对桥洞走啊。Captain， Where we are going？ 哎，歪了，还是你开吧。刚才试了一下开船，就给我的感觉它转向没有像开车那种回馈感，没有路感，方向盘很虚，动了一下它完全方向就飘了。我操，这种如果方向打太极，会不会直接给它打翻掉啊？不会，它最多就是360度原地转圈。这个船是海上不倒翁，永远不会翻船。不会翻船。所以叫帆船。好幽默，好尬，好冷。等我有钱了，买一艘帆船，我带你去全球航行。没问题。PP5，来。我拿个绳子。这个就是刚才我说那个92年的船。他也住在。哇，这边顺便救了2个客户，昨天还成交了一台 GLS。但就喜欢这种看起来很贵，但实际不贵的船。没事，我帮你找。哇，这个港口好漂亮啊！第一次以这个视角看港口，有点像摩洛哥。你看，一艘船需要这么多人给你服务、拉船、靠岸，所以确实保养很贵。